原来这里有一架飞机耶，各位，有一架飞机耶！哦，有人从飞机上下来，哇，前面又有惊喜。为什么这么多铁丝网？我们是在以色列还是在那个波兰集中营 ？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以色列美角的频道。今天呢，我们家三代同堂出游玩，然后来到一个叫做 Atlit 的地方，距离海拔不是很远。那在我身后呢是一个博物馆，我要来大家看一下这个博物馆有什么样的重要性。然后呢，顺带一提，这个景点呢，在我的第2本书的第235页和第251页的时候有提到，等一下会在总结的时候再跟大家分享一次。这里的工作人员要给我们英文的导览。开始了，大家一定会好奇为什么这么多铁丝网？我们是在以色列还是在那个波兰集中营 ？Hello， 美角妈妈，可不可以讲除了很热以外，你对这个地方的印象？你看到这铁丝网啊，你想到什么？铁丝网就感觉是进得去出不来的那种地方。OK， 所以我们在以色列一个有铁丝网的地方，你觉得这里有什么样的历史？感觉上像是集中营啊，管理犯人的地方啊，或者军营啊，就是一个集中管理的地方。那你觉得以色列在哪一个历史的时期会有需要管理犯人的地方？我觉得就是英国托管的时候啊。美角妈妈果然是美角妈妈。其实美角妈妈跟我一起在欧洲玩的时候。疫情以前，我们参观了很多欧洲的集中营博物馆。可是这个是我们在以色列第一个参观的这个拘留营，历史的背景到底是什么呢？然后因为现在战争的关系，真的到处都看到这个标示，说防空洞往那边跑，我也不知道往哪里跑可能跑到那边还会有下一个标示吧。应该快要走到了吧，感觉走好久。哦，刚刚离 Kitty 太远，我不知道他说什么。原来这里有一架飞机耶，各位，有一架飞机耶！哦，有人从飞机上下来。叮叮叮叮叮。这是从飞机上下来的人。飞机开了，飞机开了！哇，哦，人出来了！哇，哦，小朋友 ，Welcome to the show。哦，进飞机喽！哇，真的是飞机啊！哇，还真的有一个驾驶舱哎！哇哦！哇！我关了，关了。我们要飞去哪里？哦。At the beginning of 1947, it looks like clandestine maritime immigration has reached a dead end. 好了，我们现在从飞机上下来了。然后呢，刚才的影片，是在讲述在大屠杀是1945年结束。所以在1947年的时候呢，照理说，我们会以为，各国对犹太人的态度应该是很能够同情他们，然后知道说他们要回到巴勒斯坦，这是一个天经地义的事。然而当时英国托管的政策呢，是对犹太人非常不友善的，它是持续原来的政策，严禁犹太移民。可是那个时候其实犹太人已经说要建国了，然后阿拉伯人也说要攻击犹太人，然后还有他们新成立的国家。但即便是在那个时期，英国人还是禁止犹太人就是合法的回归。所以呢，刚才的这架飞机是在讲一个叫做 Michael Berg 的间谍计划，就送了一架飞机和3个飞行员，然后去伊拉克巴格达那边，带了50个年轻人回来。然后这些年轻人的爸爸妈妈也都不知道，他们要搭飞机飞去以色列，所以就是一个很成功的计划。那他们类似这样的计划还做了2次，一次是从意大利，然后另外一次也是从伊拉克，就是那个时代背景的一个困难，还有他们如何克服困难。摩苏尔
德黑兰跟伊拉克的巴格达，然后就这样子经过戈兰高地。这里有解释，就是1947年总共3次嘛的飞机，总共150个年轻人从穆斯林国家被带到以色列。他说，犹太人一直都被当作吉米人，这在我的书里也有写。那在伊斯兰世界，的犹太人就是做吉米人，然后这是中东穆斯林国家被不同的势力所统治。那像巴勒斯坦就是英国。那在当时的伊斯兰世界，其实犹太人就已经开始受到了迫害。然后呢，在欧洲的世界呢，犹太人因为反犹主义也受到了迫害。然后这是希特勒跟来自耶路撒冷的阿明，就是他们的宗教领袖。然后呢，统治者英国又就是控制犹太人可以搬到巴勒斯坦的人数。所以在这个背景之下呢，犹太人他们不得不开始武装自己。一方面是要保护自己不要受到阿拉伯人的攻击，另一方面是要让英国人知道说犹太人回到这块故土的决心。那不是所有的犹太人都是同意当时的这种对抗英国人的做法，但我们现在就是只是把事实说出来，就是英国他当时不待见、不接待犹太人、不欢迎犹太人、拒绝犹太人在门户外面的这个历史。而且他不是只是1年2年，还是从1939年他颁布白皮书开始，一直到他离开巴勒斯坦。在你包包里啊！哇，前面又有惊喜。可是你们看完影片，你们来就没有那么多惊喜，因为我之前没有来过，我不知道这里竟然除了飞机还有一艘船。哇！好，现在我们要上船了，又带你搭飞机，又带你搭船。哇，这个是什么旅游团啊？大手笔耶！这里的门票是33 shekels， 大概是台币300块，美金10块。上船了！哇，这里还可以看海景。就很紧张。这么大。你看那些小朋友在搭船啊。我们来了。哇，已经有人坐在那里了。谁呀？妈妈坐在这里。哇！海耶！ Soon it'll be nighttime. I really hope they let us go up this time. I think the air and the ocean will make everyone feel better. 他们终于可以上船舱了，因为他们不能被英国人发现，一定要在晚上的时候才能上到船舱上面透透气。真糟糕，他们被英国人发现了，英国人要把他们的船轰走。The British followed the ships not only on the ocean, but in the air as well. They set traps and ambushes in their nautical routes. They were determined to block the entry into Israel. This is a British battleship. We're about to enter the territorial waters of Palestine. Surrender. 他们的盼望就是可以回到他们的那块土地，西安，回到耶路撒冷。所以他们现在唱的是以色列的国歌。这是在英国托管时期，也就是以色列还没有建国的时候。还可以再上去，等一下再跟大家解释刚刚看的电影。哦，这是那个无线电操作员的，好好玩哦。Sick bay 是什么意思？生病的人住的地方。哦，
爬上去了，它到上面的甲板了。船舱上面有什么呢？是船长的开船的地方哎，船长室 Uncle Perry。这是甲板，哇，好热啊！所以刚刚我们看了2个特别的故事，一个是飞机的，一个是海的。因为你要得罪一个人的话，在得罪犹太人跟得罪阿拉伯人之间，英国人就是选择得罪犹太人，所以呢，就是把犹太人就牺牲掉了。那飞机的例子只有根据刚才说的，就是三个这样的例子是偷偷开飞机过去，然后再偷偷就是开回来。那飞机比较难嘛，因为这个成本比较高。那很多的犹太人是从欧洲回来，即便有很多都是大屠杀幸存者，英国也没有因为这样子，然后就给他们机会可以回到当时所谓的巴勒斯坦。那所以犹太人用的方式呢，就是用船，大大小小的船都有，然后把他们偷渡过来。那我们刚才呢，就在船里，从下面的夹层，然后到中间，然后再到上面。他们很多都是做了5天5夜，然后躲起来，大家在这个地方不见天日，然后好不容易才看到以色列。那所以在我的书里面第一本，我会就是强调海岸线的景点的历史，很多都是跟现代以色列有关，因为就是古代朝圣者他们从欧洲过来，他们第一眼看到的也是海岸线。那这些回归以色列的犹太人从欧洲过来，第一眼看到的也是海岸线。那幸运的话就是偷渡成功，但是也有被赶走的。然后被赶走的呢，就会到塞浦路斯。所以希望有一天我可以去塞浦路斯，然后就是分享这一段历史。但是在以色列这边，我觉得今天这样子的行程也是非常丰富，足够让大家有一个感觉，知道在大屠杀结束后，英国托管的巴勒斯坦是极度的不欢迎犹太人，然后是极度的要把犹太人赶走。在1945到1949年之间，有许多人因为等不到进入到巴勒斯坦的机会，然后就死掉了。这里有写，就是如果他们被英国人抓到的话，通常就是被关起来，或者是送到他们原来的国家。那即便说这国家可能是迫害他们的，那英国人也不管。那有时候呢，他们甚至就被英国人就处决了。在1945年到1949年之间呢，犹太人从各地就是要回到巴勒斯坦。那有些从像是突尼西亚，从伊朗，然后从埃及、阿尔及利亚。但有时候在等待的时期，因为在营地里面人太多，然后卫生、食物都是问题，那就可能就会死掉。这是在德黑兰、伊朗那边的犹太墓，就在他们这个等待营的旁边。那以色列建国以后呢，还是面临着伊斯兰国家的犹太人很难逃出来，所以呢，这里有讲述一个叫了哈瓦的一个行动。是有130个男生跟女生从叙利亚，透过走私的方式来到了以色列。这里有一张照片，然后呢，这里也有一张照片。那这其实也不是很久以前的事情，因为一直到1990年代，铁幕政权倒了以后，苏联地区的犹太人才得到了离开苏联的机会，那边的犹太人才得到了离开苏联的机会，来到巴勒斯坦。所以在以色列，你看到如果是讲俄文的犹太人，很多都是在1990年、1991年那个时候，做阿利亚移民回归以色列的。他们大部分都蛮有实力的，就是高级知识分子啊什么的。那也是这样子，以色列会有俄罗斯超市，甚至还有卖猪肉。好，那为什么英国人做这样的事情实在是很过分呢？因为犹太人当时他们没有其他地方可以去啊，他们不可能回到他们原来的地方，那边才刚发生大屠杀，甚至大屠杀结束过后，许多当地的居民他们同样还是反犹啊。反犹的情绪并没有因为大屠杀的结束而人们就改变对犹太人的观感。
没有那么快啊，所以这些犹太人他们需要一个安全的地方。那巴勒斯坦就是他们想要回来的地方，可是英国就是下定决心要把他们赶走，那就是包含就是犹太人在船上，然后他们就是派船，然后去把这个船逼走。或者就是像我们身后这个叫做 Atlit 拘留营 ，Atlit 是这个海岸的名字。然后在这些拘留营，他们就把犹太人，就是不管是男女老少啊，就关在拘留营里面。所以刚才的电影里面就有人说，他感觉不出来英国人的拘留营跟他在欧洲的集中营有什么不一样。同样的清洁，同样的检查，同样的就是分类，然后就把他们关在这样子的地方，没有自由。在我的第2本书里面就有提到一个大屠杀幸存者，他分享他搭出埃及记那艘船，那时候他才9岁，然后呢，在这艘船上以为可以就到达当时的巴勒斯坦，他们心目中的以色列，但是英国人就很坚决的，就是把他们都赶走，所以他们就在塞浦路斯的拘留营那边，然后他记得他们在那边学希伯来文。然后他说，即便是在最黑暗的时刻，也有光明。After the Second World War in 1945, hundreds of thousands of Jewish refugees started moving through Europe, crossing borders, passing through forests and mountain passages by day and by night. They traveled by whatever means possible, some by foot carrying bitter memories of the Holocaust, all in search of sanctuary and somewhere to begin establishing their future. Many chose Palestine, ruled by the British in accordance with strict regulations and limitations stated a few years earlier in the White Paper, which limited the number of entrance permits to the country. Outdated ships crammed with hundreds and sometimes thousands of immigrants praying for safe passage were met by British reconnaissance planes and warships, intent on stopping these so-called illegal immigrants and taking them into custody. 所以刚才的电影呢，就是在讲海法的居民，还有以色列的地下组织 Palmach， 就是 IDF 的前身，他是哈加达的最精英的部队，然后就是偷渡进来当希伯来文老师，然后再把208个人救出去。然后海法的居民呢，就在晚上的时候就到城市的边边来迎接这些居民。让英国人没有办法分辨说谁是谁，谁是拘留营的犹太人，谁是海法居民的犹太人，所以就后来就抓不了这208个人，很感动啦。就是海法居民就是保护这些人，可是英国人他这个政策对犹太人不友善的时候，其实大家能够做的也都很少。我们来看这个，之后呢，他们就在这边。很恐怖哦，他们还给他们那个 DTT， 就是消毒的杀蟑螂的那种东西，来给他们杀掉他们头发里面的头虱啊这些东西的，很不人道。因为这个是因为他们这些人是从那个集中营出来的，那这个也集中营，所以他感觉哇没有回去集中营。哇塞，哇，这博物馆还让你去感受一下，你就站在那边，对啊，那种感觉糟透了。所以就这样子被关着，好可怜。来看看这些住的地方。哦。You'll see it. We've returned to the land of our fathers. 希伯来文。Hinu ve'alinu arza avotenu. 这是边界，然后警卫哨，目的就是不要让犹太人能够离开，然后到这块以色列的土地上。即便这里也是以色列的土地，可是他们不要给他们自由，英国人不要给犹太人自由，活在这块土地上的自由。所以从铁丝网这边看外面自由的世界，这里有一个自由的人，
Only after the British left and the State of Israel was established did the last of the immigrants leave the detention camps. They entered the country's now open gates and integrated their lives with the new state. 那总结呢，就是我觉得这个景点对于认识现代以色列是有它的重要性，所以我觉得我可能如果有机会的话，看有没有办法把它放到这本旅游书里面。因为虽然说这是主要给朝圣的人看的，可是你来朝圣，你不可能完全不认识现代以色列。那就像大屠杀纪念馆有它的重要性，这个关于大屠杀幸存者来到了这块土地，在英国托管时期怎么样被对待的历史，我觉得值得知道。给大家看，就是那边是旅游巴士包车带犹太人过来参观，你们就知道这个地方对犹太人有什么样的重要性了。那关于以色列的历史呢，其实在这本《以哈战伤》里面也有提到。他提到的并不只是从10月7号以来所发生的事情，而是在以色列建国之前，在这块土地还叫巴勒斯坦的时候，鄂图曼土耳其时期发生在犹太人身上的事情，英国托管时期发生在犹太人的事情。那我刚刚说的故事在第235页，就是在解释在英国托管时期的时候，犹太人他们面临的处境。无法落叶归根啦，那一代人其实现在还活着，这不是太久以前的事情，所以欧洲的反犹主义、伊斯兰世界对犹太人的就是迫害，这都不是太久以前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即便我们是在讲现代以色列，但是是需要知道犹太人所经历的事情。所以推荐这本书给大家。以哈战伤在台湾的书局、网络上都可以买得到哦。拜拜。